如果我能够重活一次，我会试着犯更多的错，我会放松一点，我会灵活一点，我会比这一趟过得上。没有什么事能让我当真，我会什么都试试，我会冒更多的险，我会更经常的旅行，我会爬更多的山，有更多的河，看更多的日落，我会多吃冰激凌，少吃豆子，我会惹更多麻烦，可是不在想象中担忧。你看，我小心翼翼地、稳健地、理智地活着，一个又一个小时，一天又一天。No， 我有过难忘的时刻。如果我能够重活一次，我要拥有更多这样的时刻。我什么都不需要，只需要这样片刻的时光，一个接着一个接踵而至，而不是每天都操心往后漫长的日子。我曾经不论到哪里去，都不忘记带上温度计、热水壶、漱口杯、雨衣和降落伞。如果我能够重活一次，我会到处走走，什么都试试，并且轻装上路。如果我能够重活一次，我会延长打赤脚的时光，从初春到晚秋。我会多骑旋转木马，我会采更多的雏菊。